全世界外交官的专业媒体《外交简报》，由6度简报团队制作。中国抨击美国诚意，拜登呼吁更多谈判。彭博社，中国外交部怀疑拜登政府的诚意，因为美国继续推动与北京进行高层外交谈判，同时还对该国实施技术制裁。一方面，美方要求沟通，另一方面却千方百计压制和遏制中国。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在北京的例行吹风会上说，有双轨政策的迹象，在高级官员之间的外交会晤方面已经取得了一些成功。与此同时，美国遏制中国军事野心的运动仍在继续。据彭博社报道，美国官员已提出超过9次中国国家副主席王岐山和乔拜登之间的通话请求，但白宫迄今拒绝就请求的状态发表评论。对中国贸易禁运的反应 ，G7 迈向反对贸易胁迫的防务协定。金融时报，7国集团 G7 宣布了一项1600字的经济安全声明，涵盖扭曲贸易的补贴、网络盗窃等。英国金融时报的艾伦·比蒂 （Alan Beattie） 表示，该声明表示 G7 将使用早期预警和快速信息共用，并探索协调应对措施来应对经济胁迫。然而，进一步的行动不会是自动的，而是让参与国维护其各自的法律制度以对抗经济胁迫。该声明是支援受强制性贸易封锁影响的国家的口头承诺。尽管如此，澳大利亚对中国贸易禁运的反应可能是一种有效的策略，因为公司的主要策略是进行调整，而不是制造噪音或示弱。德国政府 G7 对中国不太软弱。路透社，德国政府表示，在日本领导人峰会后，中国对 G7 国家最新公报的批评反应表明，声明中的语言并不太软。北京召见了日本特使并谴责英国，以回应广岛峰会上发表的声明。这些声明强调了围绕中国与富裕国家集团之间紧张关系的一系列问题。德国外交部发言人此后表示，他不知道有任何德国外交官在峰会上被中国召见。印度、中国、巴西应该参与可能的乌克兰和平峰会。路透社，丹麦希望在7月主办一次峰会，旨在实现乌克兰和俄罗斯之间的和平。然而，这需要包括印度、中国和巴西在内的其他国家的支持。丹麦外交部长拉斯穆森表示，确保峰会不仅仅是乌克兰的盟友参加至关重要。虽然他对俄罗斯参加这样的峰会表示怀疑，但他补充说，如果乌克兰决定举行会议，丹麦显然希望主办会议。我们如何看待中国去风险，而不是脱钩？金融时报，英国金融时报专栏作家拉纳·弗鲁哈 （Rana Foroohar） 支援美国在中国问题上去风险，而不是脱钩。他说，针对经济瓶颈和权力集中，将垄断权力授予国家或私营企业，将通过保护晶圆、天然气、数字数据、原材料和制造能力来减轻经济胁迫。这使得美中关系更加冷静，同时仍然解决核心问题。然而，他也质疑中国推行更严格的间谍规则的原因，这将阻碍任何外国企业跨境发送数字资讯。中国的榴莲野心能否考验泰国、马来西亚的市场主导地位？南华早报，马来西亚、泰国、菲律宾和越南正在密切关注中国的榴莲种植者，看看他们是否会成为主要竞争对手。尽管马来西亚的榴莲出口并未受到中国农民种植自己农产品的严重影响，但如果中国水果生产继续蓬勃发展，东南亚国家可能会受到影响。中国去年进口了超过82万4千吨新鲜榴莲，价值超过40亿美元，约为2017年的4倍。一些专家表示，期望中国购买所有国内种植的榴莲是不现实的。随着中国的耕作方式将生长周期从10年加快到3年，分析人士推测，中国榴莲最终可能会出口到东南亚。由于使用的土地量大，企业不得不在中国榴莲农场实现水和肥料管理的自动化。围绕 G7 和美光的紧张局势显示美中重置的限制。金融时报，在美国总统拜登呼吁两国关系解冻后不久，中国已下令其基础设施公司停止从美国晶圆制造商美光购买。中国外交政策分析人士表示，这一呼吁维持并加剧了现有的紧张局势。虽然专家们预计外交冲突不会完全破坏高层接触努力，但他们表示，随着中国试图保持对台湾的控制，而美国希望支援台湾作为一个主权国家，经济胁迫、与技术相关的国家安全问题以及台湾紧张局势恶化等问题将阻碍稳定。气候变化在50年内造成200万人死亡，穷人受苦最深。
半岛电视台。根据联合国世界气象组织的一份报告，在过去50年中，与天气有关的灾害已造成200万人死亡和4.3万亿美元的经济损失。该报告称，自1970年以来，已记录了11778起与天气有关的事件，死亡人数不成比例地集中在贫穷国家。虽然预警和协调的灾害管理减少了伤亡，但报告明确指出，经济损失正在升级。富裕国家占损失的60%以上，但其中大多数不超过 GDP 的0.1%。美国与中国竞争中与巴布亚纽几内亚签署新的安全协定。西弥先驱晨报。美国与巴布亚纽几内亚 PNG 签署了一项安全协定，这将使两国能够更紧密的合作，因为人们越来越担心中国在太平洋地区的影响力增强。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和巴布亚纽几内亚政府签署了防务合作条约。巴布亚纽几内亚政府认为，国内安全和边界问题需要加强主权。预计新协定将改善安全合作，增强巴布亚纽几内亚国防军的能力，并加强地区稳定。去年，所罗门群岛与中国签署了一项安全协定，在整个太平洋的区引起了恐慌。美巴纽几内亚防务协议被视为对抗中国。彭博社。5月24日，美国和巴布亚纽几内亚签署了2项安全协定，旨在巩固太平洋关系，对抗中国在该地区的影响力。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在莫尔兹比港访问了总理詹姆斯·马拉佩。周一签署的防务合作协定允许进行双边和多边演习以及紧急情况，包括救灾。第2项协议允许巴布亚纽几内亚参与美国海岸警卫队的随船观察员计划，以保护自然资源。此举是在2022年4月与中国达成所罗门群岛安全协议之后做出的。该协议被视为北京的政变。3名巴勒斯坦人在以色列对被占领的约旦河西岸的袭击中丧生。美国抨击最新的定居点扩张。多伦多星报。巴勒斯坦卫生官员报告说，3名巴勒斯坦人在以色列军队袭击西岸难民营时被打死。与此同时，拜登政府强烈批评以色列最新的定居点扩张行为。以色列最近的镇压导致3名巴勒斯坦人死亡，这是对巴勒斯坦人袭击增加的回应。美国国务院发言人还批评极端民族主义国家安全部长 Itamar Ben-Gvir 访问耶路撒冷圣殿山。本·格维尔多年前因煽动和支持犹太恐怖组织而被定罪，但现在担任以色列国家安全部长。印度在喀什米尔举行 G20 旅游会议，安保严密。半岛电视台。尽管受到中国和巴基斯坦的谴责，但20国集团 G20 旅游会议已在印控喀什米尔地区开始，高度安全。自1947年独立以来，有争议的喜马拉雅克什米尔领土一直是印度和巴基斯坦之间争端的原因。喀什米尔的印度部分几十年来一直受到冲突的困扰，该地区最近受到更严格的政府控制。支援反叛分子的巴基斯坦批评印度在该地区举行旅游会议。除了中国、印尼和沙乌地阿拉伯的抵制外，由于预计会发生恐怖袭击，安全也得到了加强。马克龙向蒙古领导人对乌克兰的共同决心致敬。法国国际广播电台。法国总统马克龙与蒙古总理库勒苏克·乌赫纳进行了讨论，这是他对该国的首次国事访问的一部分。两位领导人谈到了拟议的贸易协定以及蒙古从燃煤能源向可再生能源的转变。法国核电公司欧安诺 Orano 是主要油矿开采专案的候选名单之一。马克龙赞扬蒙古为国际安全努力所做的工作。法国总统在日本开始了他的7国集团峰会之行，他是向乌克兰提供支持的几位世界领导人之一。下一个高外交风险，维多多前往澳大利亚。西弥先驱晨报。印尼总统佐科·维多多 Joko Widodo 将于7月初3年来首次访问澳大利亚。由于澳大利亚根据 AUKUS 协议购买了一支核动力潜艇舰队，两国关系一直紧张，印尼担心印太紧张局势升级。然而，在阿尔巴尼斯去年访问雅加达期间，两位领导人被拍到骑逐制自行车，评论员称之为逐外交，表明两国关系有坚实的基础。美国对中产阶级的外交政策。金融时报。拜登政府利用在日本举行的 G7 峰会来推动美国主导的气候产业政策的细节，特别是在全球南方。这是一种新方法，因为传统的华盛顿共识模式侧重于通过放松管制和贸易自由化实现不受限制的增长。本届政府的目标是将更大的国家联盟带入新的经济秩序，
优先考虑可持续性和公平的 GDP 增长，价值激励而不是资本，并限制任何国家或公司的危险权利集中。这一资讯得到了七国集团国家和许多其他国家的好评。谢谢收看外交简报。